使用华为 Mate 60 Pro 这几天，总感觉它有点异响，大家可以听一下。遥遥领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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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继续领先，领先通话超过10%。Nice。有很多朋友说这个摄像头有点，就这个声音嘛，其实这就是华为 Mate 60正常的一个光学防抖的一个声音。也有很多小伙伴开玩笑说，辨别真伪的话，听这个声音就够了。然后想问一下大家，华为的鸿蒙加上麒麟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体验？其实这台手机我手上已经拿了2-3天的，真的是每天晚上激动的睡不着，没事的时候就摸摸它的手感。总体来说给我的感觉还是非常好的，华为真的是遥遥领先。然后这次毕竟是一个大几千块钱的手机，一个华为的最顶端的旗舰机型。今天呢，正好我买的它的一个手机膜也是到了，准备给它贴上去保护一下。其实它之前是送的有一个原厂膜的，不过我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我个人觉得我还不是特别的喜欢它原厂膜那一种，尤其是摄像头这边是做了一个开孔的，3只眼的设计还是比较不错，但是呢它开3个孔的话，摸上去还是会有一点点硌手，所以呢今天我是想给它换上我这个买的一个陶瓷膜，顺便也是给大家现场贴一下，不管是引进入手的或者是准备入手的朋友都可以做一个参考，及时保护一下自己的手机嘛。然后它这个手机膜是送的有个无尘仓秒贴盒的，像我这种手残党就担心把膜贴不好，贴歪的话有点得不偿失。不过这次我选的是自带定位器这个盒子，把手机放上去就可以了。而且我刚才试了遍还是比较的牢固的，大家可以看见并没有一个松动的情况。现在就准备给大家贴上去，然后在这之前我也是看了一些教程，贴上去的话总体来说还比较简单。可以看见前面勾住之后，这下面对准这2个东西定位一下就可以了。然后呢，它这里还是自带的有一张除尘条的，我们把它揭掉，再就是把盒子盖上就可以了。然后拿住这个东西，基本上一推一拉就没问题。好了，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一推一拉已经结束了，然后呢我们慢慢的把它这个离心膜给揭掉。大家可以明显的看到手机的话还是没有一个多余的气泡，可以看见贴合还是非常的完美，并没有出现一个贴歪的情况。然后我们看一下边缘，这里有一点点小白边，用手指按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用手指轻轻的挤一下就没有了。然后再看一下它的曲屏是没有一个白边的。我们现在先来试一下它的这个指纹解锁，大家可以看到指纹解锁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然后它这个屏幕还是比较的顺滑，感觉我拖动一个小图标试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还是比较的跟手，比较的丝滑。我买的这张膜是陶瓷膜，也是现在对于曲面屏来说非常流行的一款膜，因为它既有软膜的一个柔韧性，然后呢它又不会像钢化膜那样容易出现一个碎边的情况，并且呢它旁边是没有带一个黑边的。尤其对于 Mate 60 Pro 这次微曲面屏来说，假如买那种钢化膜，我在想很多都是带有一个黑边的，很容易遮挡到这种微曲面的一个显示效果，到时候看上去会像一个直屏。所以呢我个人还是不是很喜欢钢化膜，毕竟软膜无论是超薄的手感还是它屏幕的一个清晰度都是非常不错的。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屏幕，我刚才摸了那么久并没有出现一个沾染指纹的情况。再就是它整体的这个覆盖面积基本上做到了一个全屏覆盖的效果，整体看上去不像是贴了膜的，尤其是前置摄像头这边是没有做一个开口的，所以摸上去也是非常的顺滑，不会出现一个积灰。积灰的话就稍微有点难清理，所以呢个人还是喜欢这种陶瓷膜，况且呢它是可以扛指甲的划痕的，不用担心到上面留下一个刮痕。好了，本期关于华为 Mate 60 Pro 的一个手机配件分享就到这里，然后本期视频也是想给大家辟谣一下，华为手机本身是没有异响，只有一句遥遥领先。好了，我们下期视频再见。